老旧无电梯的狭长公寓，五楼，被隔成五个窄小的房间，里面装满同样在这个城市工作的男女。我的房间位于进门第一间，正对着阳台，阳台仅是一堵瓷砖玻璃的七零八落的矮墙，还有一面锈蚀严重的铁窗。刚进去的第一天，冷风过境，清风苦雨从阳台直接灌进房间。这才发现那片木板墙竟然会嗖嗖的漏风，把一床从老家带来的被子吹得又湿又冷。接下来又发现这间房子的隔音极差，每天都要定时被房客的刷牙洗脸声吵醒，接着是大家纷纷出门的铁门开合声，砰砰砰砰，不吝啬声。寒冬可以贴到暖炉，舍不得花钱买窗帘，也可以用黑色地抱枕替代。晨间的噪音可以当作起床铃声，生活的蹑手蹑脚也行。然而有一件事情却一直难以处理，那些该死的垃圾。这个情景，为什么这个世界还是要付出自己一样的？
的窗帘，你一咬牙的推动它的推墙，吞下所有的垃圾，爆出几声鞭炮般的声响，仿佛节庆啊！推墙停止，停屋不动。过了一会儿，又引起少女的祈祷，带着众生的垃圾远去。月音袅袅，我两手空空。
谢谢。